张道陵是中国道教的创始人，是一个充满传奇经历和神奇色彩的道教领袖。他一生致力于创设中国道教，并得道成仙，123岁仙化而去，被后人尊为祖天师和道教教主。有关张道陵的记载散记于各种方士、家谱、道书中。道教是中国的传统宗教，一般人称道教是中国土生土长的宗教，正式形成于公元1世纪。道教是在中国古代宗教信仰的基础上，综合了方仙道、黄老道某些宗教观念和修持方法而逐渐形成的。道教以道为最高信仰，以《道德经》为主要经典，以老子为教祖，称太上老君。道教信徒供奉许多神，道教神仙的排列次序反映中国封建社会王权统治体系。道教主张众人贵生，追求现实生活的美好，鼓励信徒积极生活，对社会抱入世的态度，因此道教是主张入世的宗教。张陵，道教称为张道陵，字辅汉，沛国丰邑人，生于东汉光武帝10年，即公元34年正月15日的晚上。他的八世祖为汉初三杰之一的留侯张良。张良辅佐刘邦打天下，建立了两汉王朝，被封为留侯。而后张良功成身退，飘然而去，随赤松子学辟谷，导引清身之术。张道陵的父亲叫张大顺，也好神仙之术，自称桐柏真人，所以生下儿子即取名为陵，希望将来能追随先祖，远离尘世，登临成仙。张道陵自幼聪慧，7岁时开始学习儒家五经，以后不断学习天文地理一类的书。他刻苦学习，立志做官，并想辅佐汉室，荣宗耀祖。志向和毅力鼓舞着他，最后他进入了全国的高等学府洛阳太学，在这里他博通五经，成了一名饱学之士。张道陵成年后相貌怪异，身长9尺2寸，庞眉广嗓，绿金珠顶，龙准方仪，目有3角，玉枕风起，垂首过膝，美姿然，龙踞虎步，望之俨然。张道陵太学毕业后，他想跟他的老师一样来授徒讲经，欲举成名。他先后到南方天目山南的神仙观和西北的通仙观设立讲堂，教授五经。数年间学生有1000人之多，乡人称他为大儒，名传一方。汉明帝永平2年，即公元59年，张道陵25岁，被郡守以贤良推荐到朝廷。后来到洛阳经过考核，
一举中的贤良方正吉言直谏科，被朝廷授予八郡江州令。江州就是今天的重庆市。在江州令任上，他看透了地方强权的横行，为官的贪赃枉法，老百姓食不果腹，冤声载道。他又想到自己为一介书生，小小江州令怎么也改变不了这样的世道，倒不如效法先祖张良，出离尘世，善保自身，以图延年益寿罢了。明帝末年，张道陵谢绝了朝廷的一再挽留，辞去江州令的职务，北上洛阳，隐居北邙山中，潜心修习黄老长生之道。他研读了《道德经》《河图》《洛书》以及《谶纬》之学，三年后得皇帝九鼎丹法，相传由神兽白虎衔符而至其所，其道术日益完善。百姓对张道陵视如神明，拜他为师的成千上万。张道陵就在全国建立24制，立祭酒以带领道明。魏晋以后，道徒尊张道陵为天师，五斗米道也被称为天师道，成为道教正宗。天师的名位也由其后人世代承袭，历代四位天师的也就名正言顺地成为中国道教领袖。张道陵在民间的影响不小，在各地众多道观中也有不少香火。张道陵入蜀创立早期道教，百年后的晋初，他的第四代孙将传道中心迁至龙虎山，并在张道陵所住云坛旧址建传路坛。关于张道陵的故事，在龙虎山一带有许多传说，最多的要算张天师降魔镇妖捉鬼，行善治病。就从水浒传来说，108条好汉生前都是张天师捉拿的妖孽，只怪那个金冠红太尉莽莽撞撞将上清宫里的镇妖井打开，使这些妖孽投胎逼上梁山，将北宋的江山搅得天翻地覆。